电晕棒？这什么意思？啊？怀孕了？啊！你等等，过来，我有话要跟你说。 知道，我之前对你做的事，让你对我有一些看法。但是你应该告诉我的，告诉你什么？你应该相信我，我会好好照顾你，好好爱护你。当然了，我确实有一些问题，我应该更早一点的考虑到这些。 你在说什么呀？我都知道了。知道什么？你怀孕的事儿，不应该瞒着我的。呃，我袁袁帅，我我其实……妈妈。从今往后，我们就是一家四口了。我们就是一家四口了，我就要当爸爸了，我要当爸,爸。 旺财，你要当姐姐了。你说，你说我,我们的孩子要叫什么？医生，那怎么样？您不用着急，初步诊断是急性肠胃炎引起的晕厥，应该是长期过度劳累和者是没有规律引起的，留院观察几天就可以了。 谢谢医生，不客气。这下你满意了？不合理的项目，疯狂的加班，无效频繁的会议。杜蕾，你是因为嫉妒才这么做吗？你怎么那么幼稚呢？我知道，他生病了，你很担心。但像你这样无端的揣测，只会让人觉得幼稚的人是你。 不好意思，杜总，现在是下班时间，杜总没有理由待在这儿。我是她男朋友，我留下来照顾她就好了。我是她上司，下属生病了，担心的也是我分内的事。孙军。<coughs> 慢点喝，怎么样？好点了吗？杜总，不好意思啊，耽误今天的工作了。你可千万别这么说，你都被资本主义奴役晕了，可不得赶紧送到医院来，不然他将来奴役谁去？不是你的问题，是我最近给你的工作压力太大了。 你好好休息，公司的事我现在回去处理，等你养病好了再回来。你呀、啊，不好好休息，工作到晕厥，身体才是革命的本钱，你知不知道？哎，我忙起来没注意时间，忘记吃饭了。 然后要注意休息了，按时吃饭，啊、嗯。来。哎呦，我没事啊，就跟低血糖犯了一样，我又不是少胳膊少腿的，你别像对待老弱病残一样嘛。你说什么？低血糖？哎呦，大姐。 你到底知不知道？急性肠胃炎如果严重的话，很可能会因为脱水、内环境紊乱而导致休克，严重的话很可能会致死。平时让你准点吃饭、按时休息，你全都无视，每天至少三杯咖啡起，把自己当成铁打的。如果不是我在你身边的话，你很可能早就倒下了。 这个，是你接下来一周的食谱，你好好看一看，有什么问题你可以提出来。元帅，你这是养猪食谱上抄的吧？我要这么吃一个礼拜，我得胖死啊！抗议无效。接下来呢，我要替你准备今天的第五餐：猕猴桃加上黄豆桂圆酱汁粥。 等我，黄黄黄豆桂圆茶。嗯。开电脑准备干什么呀？ 工作啊？啊，uh, 没有啊，我追剧。看剧啊？Pad 放在旁边不用，开电脑看。没有、嗯，我有一个案子要处理，我去看一眼，啊。不行。 将军，你现在是病人，任何工作都会影响到你休息，明白吗？还有，既然犯错了，那就得接受惩罚。什么惩罚？ 你呀，我知道你年假还没有用，所以呢，我向你们杜总已经请了七天的假期，这几天你老老实实、乖乖的待在家里，给我好好的休息。我知道你是关心我，但是直接帮我请假不太…… 怎么了？你怎么生病都不告诉我们呢？啊，云总，你去上班吧，这儿我们照顾他。我跟小陈一大早就去买了炖品，还有鸡什么的，待会给你炖。有人看着你，我比较放心。乖，我去上班了。嗯，拜拜。哎、<呗>看好他，看好他。要不要吃点？不吃了。 先好好休息吧，别想了。你看你头疼了吧？来，最近啊，在网上学习到一个按摩太阳穴的方法，说是可以缓解疲劳。怎么样，舒服吗？嗯，好多了。 你呀、啊，就是需要休息。将军，其实我不反对你在工作上冲锋陷阵，你取得成绩，我也会替你开心。但是如果你因为工作把自己身体给搞垮了，那我会心疼死的。知道了，有你在真好。 没给你买狗粮，你生气了？嗯，就知道你会忘，我已经买了。下来，哎呦，哎，走。元帅，啊、嗯，最近家里都是你收拾。不然呢？江小姐，你才发现？ 那不然咱请个保姆吧？不要，我可不喜欢别人侵入到我们的私人世界。我就是喜欢为你又主内又主外，这样你开心快乐，我就一点都不辛苦。心机鬼，你这么说显得我特别像一个没心没肺的懒女人。什么懒女人？我说过了，你是我的女王大人。 你就一辈子都是我的女王大人，女王大人，现在呢，赶紧去睡觉。嗯，好。 God. Take away the spirit from me to somewhere love don't exist. 宝宝，今天我特意为你准备了爱心餐后蛋糕。饿吧、哦？那我那我先放松啊，我吃饱了。不是，下碗。哎，你你怎么尝都不尝下吗？我特意为你准备的。第一次失败好，现在是第二次机会，第二次一定要成功，加油！ to Ooh. stay still 陈军，啊、你来帮我看看这个词儿是什么意思啊？查了半天都没查到。我眼镜好了，我去告诉我。是，不是，你什么时候戴隐形眼镜啊？老财，过来。我跟你说、啊，你妈这个人。 特别辣条。哎，现在啊，想要给他惊喜，估计是不行的，那咱们就来年的。啊，这次你爸就靠你了，靠你了，知不知道？啊，将军啊，这辈子不管多少次，我一定要去到你一定。来，总裁。 feel you so real just Tuesday still Oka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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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ometimes 曾经因为一个误会，错过了彼此十年。这十年当中，我只能去想，感觉自己的人生特别的漫长。但和你在一起之后，我又觉得我的人生特别的短暂，短到让我害怕，害怕我们没有时间。 去把所有我们想做的事情，全都做一遍。如果这辈子我有幸成为你合法的丈夫，我愿意用我余生所有的时间，不遗余力的。 将军，我爱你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愿意。